2月28日下午，吴亦凡在微博晒出一张照片，配文自称小瘦子儿，强行儿化音，十分可爱，引发爆笑。照片中，吴亦凡低头看手机，长长的刘海挡住了脸，穿着灰色短袖，手上拿着篮球，身材清瘦。27日，吴亦凡分享侧颜照，自称小胖子，今天忽然又变成了小瘦子。粉丝留言表示：“凡哥，我已经猜到明天的图了。”